各位朋友大家好哈，我是吴宗成。哎，我今天跟各位聊一个话题啊，就是我之前在2014年啊，我曾经选过以前那个里的里长啊。当时我的政见之外啊，我的政见就在后面这张纸上嘛，常常在讲。我要把那个村子能够让它有吸引力，能够有文化艺术美术啊、那个体育啊等等，还有海军的一些 know how 啊，让大家来这边可以学习。因此我就选里长，要救那个旧眷村了、啊。结果后来我落选，我当时是这个啊，我当时做了这个，这二号是我当时登记第二号。那很巧的是，明天是10月2号，今天是10月1号，明天10月2号，我们这边又有一个小小的地方的那个管理干部的选举，我居然登记的时候我又登记到2号，因此我就把这件旧衣服拿起来穿啊，因为以前的那个这个衣服后面写的不是跟这个没有关系，所以我把后面用国旗啊，用国旗我把它缝上去啊，这样子。因此我明天去选举的时候，我就会穿上这一件啊。很多人看到以后都会很惊讶，说哎呀，这个小小的选举你怎么还要去做这些文宣？我说没有做文宣，这个是以前的衣服留下来的，只是我跟这个二号好像有缘似的哈。那明天的选举结果怎么样我不知道哈，要从4个人中选出一个人来啊，那我会不会确评中选我不知道，反正这是共业，选举都是共业，选举如果不撕裂族群的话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家各有主张，人人自卫抱金山之玉，家家自卫怀灵蛇之蛛，你都认为你文无第一武无第二，你要为大家服务，可是有很多人根本没有什么服务的概念，他也要出来，这我觉得非常奇怪。尤其是文盲啊什么这些那个文化水平很低的人，你还不能指责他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一指责他就讲说我小学毕业，我小学没毕业啊，你大学毕业又怎么样啊，这连一个车祸的肇事者都会这样讲啊，好像说现在台湾这个文盲最大，不识字的最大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还有人要很多人要包庇他啊，那这些包庇他的人，我相信啊，有关当局比如说调查局都会介入的啊，不会让他们就在那边胡搞瞎搞啊，瞒天过海啊，一手遮天啊。这是我今天跟各位分享的，明天就是选举日，我今天随便跟各位秀一下啊，不要忘记吴宗成二号啊，明天会不会当选我不知道啊，因为这是共业，选出来我就做，没有选出来拉倒啊。这个得之我幸，不得我命，其实也不见得是幸了，因为那个东西是无几值的啊，只是说出来之后有没有功能不知道，一切都是未知。所以但是去年有人推我出来选，结果在最后阶段没有选上。那因为它要分两阶段啊，虽然只有4个人，但是要分两阶段，这个设计非常的滑稽啊。但是从另外一方面它也是非常，因为每一个人都很固执嘛啊，4个人中间选出3个人来，3个人中间每一个人选自己，就一人一票，然后最后就抽签决定，最后是抽签决定，没有不是选举的。因为每个人都固执的认为说我不支持你，你也不支持我，大家都只支持自己，所以每一个人都投自己一票，就是3个人就有一人一票，所以最后是抽签决定，每一个地方都是这样。所以这就是一个你说是同心同德是没有可能的啦，那同舟共济也没有可能的啦。那到底说学历高的有经验的人是不是能够站在适当的位置上，也不见得啊。你可以比比皆是，那种那个尸位素餐的跟那个不适当的人站在高位的人，在台湾这个地方太多了，多到什么程度啊，那我就不在这边再多讲了。以上跟各位分享，谢谢。